好不容易才冰镇好的呢。可是他送给我们新鲜的桃子，我们总不能拿桃子罐头招待他吧？可以的，反正是给绿子吃。这到底是以什么为标准呀，小丸子？或者让他吃这桃子？不行，这是我收到的，我才有权利处置他。先吃桃子罐头好啦。什么呀？给他吃罐头就行了，桃子嘛以后吃。可是这样的话，两样我就都能吃到啦。这篇终于结束了，现在正要回家买妙子夫人蛋糕卷回去当伴手礼，好吗？哦，妈妈好大方呢！妙子夫人蛋糕卷，好想吃哦！那家店的蛋糕卷一定很好吃吧？可是，绝对不能这样！红鞋队的聚会比较重要啊！可是好想吃蛋糕卷呢，虽然牙齿很痛，不行，还是不能丢下聚会的事不管。哎呀，可是还是舍不得蛋糕卷了。那是新的搞笑桥段吗？